毒品药物剥夺了我们小孩的未来。每12秒钟就有一位学龄儿童尝试吸食非法毒品，有1/3的人在学校的走廊及校园中与毒贩碰头。同时，处方药物的滥用也上升了4倍，比海洛因、古柯碱和摇头丸加起来还多。已经花了数十亿美元在计划案上，要触及孩童，但对青少年的影响实在很小。等到他们毕业时，半数以上都已经接触过非法毒品。同时，和毒品有关的青少年犯罪暴力事件持续增加，威胁着他们的生命以及社区安全。但是，协助青少年过着无毒生活的是无毒世界基金会，负责协调全球最大型且最全面的非政府反毒教育运动。在累积了20多年的毒品防治经验后，善达基教会的成员以及志同道合的团体志工，在全球展开了多元化、多媒体的毒品的真相运动。活动以一系列的教育手册为主，内容涵盖12种最常被滥用的毒品，教导青少年，让他们可以自己对毒品做出决定。在公司、社区联会、宗教团体与政府单位的赞助下，手册几乎已经发送到全球各个角落。由于教材有大约20种语言，无毒世界团队遍布各地，从南佛罗里达的古柯碱泛滥区，到南加州的甲基安非他命大道，从纽约以及哈林区的快克街，到澳洲及亚洲的特制毒品，再加上非洲以及西欧的大麻输送管道，就连在过去被称为法国联结的西半球贩毒枢纽，都建立了12个毒品的真相协会，分布于巴黎、尼斯、波尔多及马赛。他们在这些城市中举办了4500个大众资讯活动，有5000名店主及小贩协助在店内发送手册，并且一起将5万份的海报张贴在商店的橱窗及广告板上。加总起来，在法国共发出了1000万本手册。他们也使用车队以及行动布告板，共发出了超过1500万份的传单。因此，在大麻使用量连续增加20年之后，现在首次出现下跌的趋势。基金会也跟其他单位连结，提供他们所需的无毒世界教材。洛杉矶治安官的调停部门负责处理洛杉矶遭受毒品威胁的青少年，他们出席了无毒世界研习班，并向孩童推广毒品的真相。在巴拿马，教育部认可基金会的手册，并将其纳入中学的课程之中，触及数千名的学童。南非德班的警局在2010年世界杯赛事的过程中，协助发送数万本的毒品的真相手册，让德班成了历届世界杯比赛中最安全的地点。除了发送手册之外，还有16部得奖的公益短片，其设计是要以真相来对抗谎言与毒品宣传。基金会的讯息已经在数百个电视频道上播放，遍布120多个国家，共接触到数千万名观众。然而，跟其他类似计划案不同的是，无毒世界基金会特别制作了一部片长1.5小时的得奖纪录片，其中包括12部短片，涵盖所有热门的毒品药物，有大麻、酒精、摇头丸、古柯碱、快克、安非他命、吸入剂、海洛因、LSD、处方药物滥用以及止痛药。这部影片用青少年的语言来教育并且启发他们，其中包括了前毒瘾者的经验之谈，借由述说自己的故事，他们将经验分享给他人，让他人不会重蹈覆辙。无毒世界基金会也提供毒品的真相教育套组，内含海报、纪录片、公益短片、教育人士指南以及24套的小册子。也就是说，
这是一套完整的课程，包括教师手册、一整个学期的教案、练习以及作业。这不只符合学校的需求，也适用于需要反毒教育计划的青少年与家长团体，而且全部都由基金会免费提供。为了让毒品的真相触及到每一个人，基金会在网络上刊登广告，遍布整个网络世界，并引导观赏者前往无毒世界的网站。访客上到该网站，会看到适合大人与小孩的互动式反毒资源中心，每个人都可以在此下载手册，观看影片与公益短片，并索取教育套组，推动这个计划案。加总起来，至今共发出了2500万本的毒品的真相手册，5000万本的教育宣传品，在54个国家举办数万场的提升毒品意识活动，并与400多个反毒单位结盟。每年有100多万人参观无毒世界基金会的网站，每周有数百人索取教材，让全球接触基金会无毒讯息的人数在1年中就达到了2亿人。要扭转社会滥用毒品的趋势是有可能的。毒品的真相计划案已经证明，我们能有效使青少年对毒品做出正确的决定。每个人都可以帮上忙，不管是支持毒品的真相计划案，还是将教材发送给当地社区或是城市中的青少年。加入无毒世界基金会的活动，我们就可以帮助一整个世代远离毒品，让他们迈向没有毒品的未来。